Hello. OK. 我们做的是在学生老师家长会议那一天，然后这个是小明，然后这个是小明的妈妈，然后紫色头发的是小美，然后这个是。 老师，然后那个是小美的妈妈。好，那我们要开始了。在学生老师家长会议那天，耶，我又破了一关了。<笑>今天是会议日，你的成绩怎么样？不，怎么了？你的成绩很烂吗？我输了，我被杀了，我真是一败涂地呀。妈妈走进教室。 老师走进来，请问小明的妈妈来了吗？我要跟她讲话。啊，我就是。小明妈妈好，我们现在看看她的分数。哎呀，她的分数不好哎，都是 F， 只有数学是 D 哎。哈，怎么会这样？不可能，自从我送她那台电脑，她就 爱 不释手。我看她一整天都抱着她，一直念书哎。她会念书？你确定吗？她一直在玩线上游戏哎。 我看他早已走火入魔了，我认为你应该要暂时把他没收。嗯，好吧，谢谢老师，你们走吧。接下来就换小明的朋友小美了。你好，我们现在看看小美的分数，分数真是完美无缺，通通都是 A 加。啊，我真高兴，乖儿子，乖女儿。小美，不如你背两首诗给妈妈听吧。 好啊，好啊，妈妈你注意听哦，我要背的第一首诗叫做《春望》。国破山河在，城春草木深。感时花溅泪，恨别两京西。烽火连山月，家书抵万金。白头搔更短，婚姻不生争。哇，儿子你真是太棒了！把这首诗念得惟妙惟肖，这首诗也把场景描写得栩栩如生。再来一首给我听听看吧。好。 第二首诗叫做《登幽州台歌》，前不见古人，后不见来者，念天之地之悠悠，独怆然的天下。哇，你真的太厉害了！你平常的读书计划并非纸上谈兵呢，你真是太厉害了。好，那谢谢老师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将他们走出教室。<笑> 小美看见她的朋友小明，你的分数到底怎么样啊？你为什么这样对我不理不睬？因为你是个夜郎自大人，你凭什么因为你的分数很好就那么高兴，自视自利的忘了我的感受呢？我哪有，是你自己走火入魔，一直玩游戏忘了你的成绩，你的友人吧？你不要跟我乱讲，不要不理我就不理我。 他们之后还是和好了。好，故事结束。OK， 好，耶。